有一种咳嗽叫做半夜会被咳醒，清晨容易发作哈，久咳就是气喘啦。气喘跟过敏体质还是有关系啦。有，气喘就等于气管过敏哦，完全等于气管过敏。对，那有办法让气管就是比较不要这么过敏吗？哦，当然哦，第一个首先就是要避免外界的这个过敏源来刺激。那怎么避免呢？包括这些空气清净机啦，除湿机啦，这个都是必备的。是，再来就最常见最容易使用的就是戴口罩。常常戴口罩，这也是一个好办法。常戴口罩，它是避免要跟外界的一个空气对经常的接触。除了它可以隔绝外界的这个悬浮粒子以外呢，它还可以让我们的这个呼吸道的这个黏膜保持在一个温暖而潮湿的环境下。当我们在这个呼吸道的黏膜在这个温暖而潮湿的环境下，它就比较不会受到刺激。我们的呼吸道的黏膜如果是在干的冷空气下，它就很容易被刺激到。要让它稍微湿润一下。对，所以戴口罩是有这两个。有些朋友他有气喘的问题，他就会带一个喷剂，去喷保养型的。那这个保养型的喷剂，可以喷多久？我看很多朋友好几年都是拿着那个来喷。对，因为这种是喷剂，它并没有到全身性吸收。但是如果说这种保养型在急性发作，比如说它因为感冒诱发了，或者是在像春秋冷热交替季节比较明显的，然后它这个时候急性期，它用喷剂压不下来。保养型的也有急救型的喷剂。再来的话就是用口服药，口服药也有支气管扩张药，或者是甚至要用到类固醇。对，那短期间2个礼拜内用类固醇还不至于影响身体的全身性副作用。那有些朋友会问说，他气喘是常年来一直都这样子。那像我有些朋友在北京工作，哇，空气很糟，他每次一到北京就觉得哇，他就快气不过来，所以他就一直喷。他会担心说有没有什么副作用？再来就是可能会黏膜上面的问题就是因为它本身类固醇会影响免疫系统的问题，所以一喷完一定要漱口，否则它可能会在口腔或者是气道后面会发生白色的念珠菌感染，就像鹅口疮。哇，好。也还是要小心。那在中医部分，面对这个气喘，有没有什么方法？对，在气喘，在我们说它的标是在肺，感觉它是呼吸系统的问题，它的本是在肾。这所以西医他也是很认同，就要多运动，就是说锻炼你的体质。那我们讲运动是适度运动啦，然后作息规律。那在这个主要气喘的部分，一般我们知道它是比较偏向于急症或亚急症。这一般来说，大概这扩张剂啊，这个放松的是必要使用。可是临床上面，我请一些来看，希望借由调中医来调体质，治疗这个咳嗽气喘。我们中医都补脾益气啦，跟一些免疫力有关的，加强调节他的免疫系统。那我都会请他患者呢按2个穴道也是蛮好的。第一个叫做哮喘穴，它在这个我们的拇指跟这个中指的这个骨缝之间，所以我请患者呢常常按压这个，这个叫做哮喘穴，还有达到一种缓解，而且是双手双手按压，就是就是食指跟中指的骨缝凹陷，所以2位医师呢在门诊中请患者，我觉得现代医学就是说，其实它可以搭配一些我们老祖宗的智慧，其实它有一些加分的效果，对，缓解效果。第二个呢就是说咳嗽有痰，那这个甚至它气喘呼吸短促呢，我们可以按压这叫做鱼际穴。鱼际穴，这边是我们的这个胸腔跟呼吸系统的反射区，常按压这2个前后夹击，两边都给它按压，你会发现你那个。慢慢这个我们刚才苏伟小姐担心的是说你这个药物过量，其实它是属于吸入性，它并没有经过肝脏代谢。其实那个是这种民众的这个迷思啊。对，其实你经过专业医师的诊疗，实际上都没有依赖性、抗药性的问题。那按压穴道，你会发现对这些剂量的使用，在我们两岸的中医药大学，他们都有研究过，常按这2个穴道，它都会缓解我们对支气管扩张剂，甚至类固醇啊一些，你会发现它的使用剂量是可以相辅相成，可以缓解下降它的使用的频率的。是。刚才一开始的时候，其实叶师有提到，这个我们院长也有提到说，也有可能是跟癌症有关，也有可能是跟肺结核有关，对不对？所以咳嗽只是一个表现出来的一种症状，但是追根究底，到底什么原因还是要查清楚啊。今天时间的关系，我们请3位我们的顾问团来跟我们做一个总结。来，院长。对于这个慢性咳嗽、久咳不愈啊，这个只要超过3个礼拜的咳嗽，我都建议大家
去照一张胸部 X 光。胸部 X 光，对，胸部 X 光可以看出肺结核或者是肺癌吗？一般来讲，它会出现有一些异状。哦，那如果知道有一些异状以后，可以再做进一步的这个进一步的追踪。对，例如说电脑断层，这样子。是。这边有一个就是说，就是肺结核的话，跟那个肺癌是不一样，就是说我们可能可以看到肺结核，它会有点状的一种散布，就像是脏脏的。那这种的话，一般它跟肺炎的散布是不一样的。通常来讲，我们肺炎的话是急性期，我们要问超过3个礼拜以上，而且呢，它的症状可能会夜间盗汗、食欲降低、体重减轻、莫名其妙的累。这样子，我们这几个怀疑，再加上一定要验痰。验痰，对，我们痰的膜片有分阳性、阴性，就会考虑是不是有传染性。是，好。那肺癌的表现的症状，在 X 光片上面看到的。这个 X 光这个可以看到说，这个地方靠近肺门跟支气管的地方比较近，所以大部分的话呢，被发现都是可能会是咳血、咳嗽，因为它已经压迫到咳嗽，是不是就已经是比较2、3期了？它其实这样反而会比较早期就会被发现到，因为它一开始就压到气管的话，就会有产生我刚刚讲的。但是万一如果是像我们东方女性，有可能比较发生的是腺癌，它会在的是边缘。那这时候都是要长到很大，才开始会胸痛、胸闷、热膜积水等等的，那才会被发现。所以在早期这样子的话，就开始会有症状，会比较容易发现到。好，所以谢院长还有叶医师也建议大家，其实9个3个礼拜不愈的话，去照 X 光片，好，才可以进一步的追踪。那罗医师做个总结。基本上我们预防我们的咳嗽、气喘，尤其温差大，或者是我们这就悬浮粒子啊，院长提到，就重点就是第一要补充水分，然后注意还是把你的病因找出来，为什么咳嗽、气喘啊？然后到它的原因什么，要给我们西医师来做诊查。那我们体质调整，我们中医很强调，就是说肺、脾、肾。那肺就是属于叫做你的健脾益气啦、温肺啦，就是说你的免疫调节的。那肾呢，是不是你最近的作息规律啊、养生的保健？这不要熬夜晚睡。那从体质调整，然后找出病因，做根本的治疗，才是对预防我们的咳嗽的最根本解决之道。是，千万不要小看咳嗽啊！你也觉得说我可以跟咳嗽和平共存吗？要找出它的背后的原因啊，免得错过了治疗的时机。非常谢谢我们的健康顾问团，我们接下来单元同样是非常精彩，不要错过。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哦。